镜头回到国内，一起关注台风杨柳步步逼近。那气象署下午2点半也发布了陆上台风警报，预估明天中午前后会登陆，首波范围可能涵盖花东高屏地区，估计明天风雨最明显。最新台风动向，把时间交给赵文。杨柳台风的最新动态，那么就在今天下午2点半，中央气象署已经发布了这个陆上台风警报。那目前这个杨柳的中心位置是在台东的东南方，大约是580公里的海面上，以时速每小时29转35的速度逐渐朝着台湾来前进。从今天凌晨的时速25公里，一直到30公里，到现在35公里，逐渐的朝台湾加速而来，开 Turbo， 逐渐的朝台湾来，要在明天中午前后预计它的中心就会登陆台东跟花莲一带。那目前以它登陆台东地区几率最为高。那目前陆上范围的警戒区包含像是花莲、台东、高雄以及屏东地区，海上范围警戒区包含了像是台湾海峡、台湾的东半部海面以及巴士海峡。那目前看起来这个台风整个结构逐渐稍微增强，而且暴风半径也有稍微扩大的趋势。那目前它逐渐的朝我们台湾而来，还是以这个中台的中段班侵袭我们台湾。我们来看一下今天下午2点半陆警发布之后中央气象署马上发布了总雨量的预测，哪些地方雨下的最大呢？我们先来看到像是高雄地区这个山区的部分现在中央气象署预估会来到了600毫米，另外屏东山区也下到400到600毫米左右，而在台南地区的山区的部分也会下到350毫米。至于大家预估的台东一带好，台东的山区目前看起来也会下到了300到450毫米。至于在平地的部分也会下到250到400毫米。而在兰屿地区在平地的部分也会下到350毫米左右。也就是说，这一波最高的下的总雨量预测是在高屏一带的山区会下到600毫米。另外，之前的台南重灾区这一次的台风也会下到350毫米，是指在山区的部分。另外，我们要加强提醒的就是风了。我们来看一下包含今天开始像是基隆北海岸啦、东半部啦，还有恒春半岛地区沿海都已经有长浪了。目前看起来今天晚上开始可能会有4米的浪高。那么等到明天台风中心逐渐的来到我们台湾之后好，这浪高有可能达到6米以上。另外，台东、兰屿跟绿岛，随着台风中心逐渐的登陆之后，有机会会来到14级以上的强阵风。另外，包含像是云林、嘉义、台南、屏东还有澎湖地区都有机会刮起11级的强风。好，这个时间点是什么时候呢？主要就是台风中心登陆之后过了中央山脉，所以这个台风的中心点很有可能会落在台南附近来出海，也就是明天的中午一直到晚上这个部分包含像是南台湾的雨势会是相当猛烈，甚至风也非常强。所以我要提醒各位观众朋友几个时间点，一个就是明天早上的时候暴风圈逐渐的出路，那么整个花东一带还有高屏地区雨势会风强，雨骤强风豪雨。那么随着台风中心登陆，包含像是登陆点可能会受到眼强区强风暴雨的影响，因此风可能有机会刮起14级的强阵风。那么随着这个中心过山之后，整个南台湾要加强警戒，包含就是刚提到了云林以南，包含高屏一带有机会出现11级的强阵风。另外还有一个部分就是北台湾，这一回虽然是离这个台风中心比较遥远的，但是受到了风势以及地形的这个交互作用的影响，因此像是竹苗一带还有大台北的盆地明天中午过后一直到晚上风势也会增强，请大家不要掉以轻心了。好，再来看到的是降雨的部分。好，今天是以午后雷阵雨为主，还没有感受到风雨嘛要提醒各位观众朋友，现在此时此刻赶快做好防台的准备，包含像是清淤的部分。另外还有一些比较大的招牌也加强固定。另外，今天晚上开始会出现间歇性的雨势，晚上一直到入夜之后基隆北海岸地区、宜兰地区还有北花莲一带就会出现间歇性的风雨。
明天开始重头戏，也就是台风中心逐渐登陆之后，你可以看到哦，这个预测的雨量图呢是红到发紫的部分哦，尤其整个台东以及花莲地区高屏一带都是紫色的，而且呢，苏花沿线的山区，我要特别提醒，可能会有强降雨出现，雨势很大。那么这样的雨会持续到什么时候呢？好，东半部来讲是明天的白天雨势都很强，但是随着台风中心过了中央山脉之后，整个南台湾特别要加强警戒，而且可能会下到大豪雨以上的等级。